谢谢。再来啊！来，下一个，小心啊！少爷，你看，就在前边。姑娘，你看看，你们先走，我过会儿就来。少爷，您少爷。哎，女孩子真是麻烦，看点东西要看那么久。哎，女孩子嘛，看你喜欢的东西就迈不开脚步了。耐心点，等等吧。哎呀，好啦，我找他去。哎，这个发卡很好看，你喜欢吗？我送你。用不着，我才不会戴这个呢。哎，这个发卡挺好看的，但戴在你这个男人婆头上呢，太娘娘腔了。你比较适合戴钢叉，或者把降魔宝剑插在头上。喂，你说谁是男人婆？哎，生气了吧？你啊，恼羞成怒，对吧？喂，我哪有恼羞成怒啊？我生气是因为我觉得你这个大木头啊，有眼不识金镶玉。哎，燕赤霞，你这个大木头，我言语声郑重的告诉你，我是个姑娘家，是女孩子，不是男人婆，有什么不能戴的？给我，不给，给我，不适合你。给我，哎，不适合你啊！哎，你讨厌！喂！小倩，小倩，哎，小倩，小倩姑娘。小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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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倩。小欢，我现在终于明白什么叫满足了，我终于体会到了。自己辛苦赚的钱，那花起来确实是痛快。想我以前，虽然吃的是山珍海味、美酒佳肴，可总觉得不快乐。如今虽然吃的是硬邦邦的馒头，但是啊，我觉得吃起来特别的香。小环，我说的，你能体会到吗？明白，陶静哥，从前的你又回来了，我好高兴啊！陶静哥赚钱了，今天晚上请你吃大餐。真的？嗯，我陶静什么时候撒过谎？哦，我忘了，大餐是不行了。现在只有这么一点钱了。没关系的，陶静哥，只要能和你在一起，吃什么都是香的。买点，给我来半斤吧。小环，打今天开始，我陶静就要洗心革面，把身上所有的坏毛病全都改掉，踏踏实实做人，本本分分做事。希望有一天，在见到小倩的时候，能够给她一个大大的惊喜。小环，你说，你姐看到一个全新的我，会不会很惊喜？会不会吓一跳？她总是劝我要放下身段，别老是好高骛远。现在我终于明白了小倩的心意。以前我老是惹她生气，现在想来，都是我不好。真希望小倩能看到我现在的表现，她一定会重新回到我身边的，一定会的。来，小欢，你好好干吧，无论你做什么决定，我都会无条件的支持你。好，那我们先回去吧。快点儿！哎，放开我，放开！哎呀，书呆子，你干什么呀？拉拉扯扯的，算怎么回事啊？放开！玉生姑娘，你就帮帮我吧。
我帮你什么呀？我清楚，你知道小倩在什么地方，求求你就告诉我吧。我不知道。哎呀，雨生姑娘，今天是你特别安排我们去吃烤鸭的，你就别瞒着我了，因为你知道那个地方小倩会出现。雨生姑娘，我知道你心眼好，你跟小倩又是好朋友，你就忍心看着我们两个人天各一方，这个永不相见吗？可是我什么都不知道，你让我怎么帮你嘛？哎呀，哎呀，雨生姑娘，你们修道之人，不是讲究的就是一个成人之美，顺应天意吗？我跟小倩经历了这么多的磨难，依然两心相许，这就证明我们是有缘人啊。雨生姑娘，这样吧，我答应你，如果要是见到他，他依然不肯理我的话，那我转身就走，绝不勉强，好吗？这是分是合，我就是想让他亲口告诉我，就算是让我死，也得让我死个明白啊！书呆子，其实见不见你呢，在于他。再说了，像狐狸洞这种地方，可不是像你这样的凡夫俗子能随便进去的，你何必自讨苦吃呢？哎呀，我不知道，你不要再逼我了。多谢雨生姑娘，我就是喜欢自讨苦吃，多谢了，多谢了。真是个书呆子。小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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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倩。小倩，小倩，站住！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，快回去吧。我不走，我知道你还舍不得我，你是爱着我的，对不对？这是狐狸洞，我不过是为了保护地盘，不被别人抢走。你快回去吧。哎呀，快回家吧。和月容姐好好的过日子，不要再来纠缠我了。我们两个是不会有结果的，你知道吗？你撒谎！小倩，你敢看着我的眼睛说吗？不要再骗自己的心了。我宁采臣今生今世只要你一个人，难道你会不知道吗？小倩，你忘记了我们以前所经历的事情吗？我们一起跌落了崖底，我们一起去查明真相。我们一起去对付黑风老妖，我们这么多刻骨铭心的事情，难道你全都忘了吗？小倩，你让我忘记你，我做不到，除非我死了，否则我绝不会放弃，不会的。快回去吧，小倩，小倩，小倩。棒子老虎，棒子老虎，老虎机。哎呀，喝酒。喝酒。哎呀，哎，大木头一起来玩嘛。对呀，来嘛，多好玩啊！哎呀，别玩了，我们去找彩晨大哥好不好？哎呀，不用着急，他又不是小孩子，丢不了的。就是，来，继续。你们不去，我自己去。棒子。彩晨大哥，你回来了。少爷。怎么了？衣服怎么都湿透了？小三儿，快帮忙！哎，小三儿，快点！这是怎么了？你老实交代，宁采臣是不是找小倩去了？没有啊。也是啊。你这个大嘴巴！我们不是答应小倩要保守秘密的吗？你怎么转头就忘了？喂，那你呢？你还说我？你不也告诉杜月笙了吗？反正我们两个人一人做了一次大嘴巴，扯平了。
找你商量。这太阳从西边升起来了，真是怪事。好了，不要阴阳怪气的好不好？我找你是商量正经事。你还懂得找人商量正经事？我们快想想办法吧，帮宁采臣和聂小倩复合。你看他们两个互相折磨那个样子，让人看见真是难受死了。你是真糊涂还是假糊涂？什么意思？宁采臣和聂小倩，他们一个是人，一个是妖，你苦苦把他们撮合在一起，那不就是徒增烦恼吗？你要真是为了小倩好的话，那应该支持她不受打扰，潜心修炼，早日得道成仙，你懂吗？喂，你怎么那么死心眼啊？小倩她只不过是借修行来逃避情伤，你以为她真的能忘记宁采臣潜心修行吗？哼，还说是他们的好朋友呢，关键时刻什么都不替他们想，什么都不替他们做。好朋友是什么？好朋友就应该在关键的时刻冲上去。如果我们现在努力一下，能够让他们两个复合的话，那这份功德不比什么都值得吗？你一句话，帮还是不帮？我我知道你根本就不想帮他们，你是个小气鬼，你巴不得他们永远不要见面，你好趁火打劫，趁人之危。没有，有，哼！你胡说八道！少爷，咱赶紧走吧。雨生姑娘和燕道长已经走了，咱再不走就跟不上了。少爷，搞不好他们去见小倩姑娘了，难道你不去吗？少爷，你倒是等等我呀！这里就是我当初引渡小倩修炼的地方。这个地方像人间仙境一样。哎，大木头，你的眼光挺不错的嘛。小倩，我们来了。小倩，既然心神不宁的话，就不要练功了，万一走火入魔，会后悔莫及的。本来就是嘛。你看宁采臣昨天那个狼狈样，肯定发生什么事情了。小倩，喜欢一个人没有错，如果你真的放不下的话，那就顺其自然吧，不要再难为自己了。严姑娘说的也没错，如果不能潜心修炼的话，就不要勉强了。够了！你到底要怎么样？当年明明是你要引渡我修炼的，现在我好不容易下定决心，你居然想让我半途而废！燕道长，你出尔反尔，暴露我的行踪，你们到底要干什么呀？我们修道讲究心无杂念，是你说的；修道要持之以恒，也是你说的吧？那你为什么要屡次破坏我的修炼心境，将宁采臣引来呢？我看你根本不想引渡我，你们是来看我热闹的吧？小倩，你不要再埋怨大木头了。还有，上次在集市上碰见宁采臣，那纯属巧合，我们也没有想到你会在集市上出现。宁采臣他找你费尽千辛万苦，大家都看得见的，这总不会假吧？好了，小倩，不要再赌气了。如果因为一时赌气而错失一个爱你的人和你爱的人的话，到时候你会后悔的。够了，我不想再听了。二位请回吧，不要枉费心机了。那宁采臣呢？他是他，我是我，我们已经没有瓜葛，他的事与我无关。那小倩，你敢说你现在已经不爱他了吗？我敢。燕道长，严姑娘，我已经不爱宁采臣了，你们满意了吧？哎，小倩，小倩，宁采臣，我已经很清楚地告诉过你，我们之间没有任何结果，你怎么还纠缠不休呢？你怎么能够这么绝情啊？我们的感情经历了重重困难，怎么说没就没呢？我真的无法相信。你爱信不信，我无所谓。小倩，你知道吗？你是我生命当中最重要的人，爱你是我活着最重要的事情。可现在呢，
这一切都没有意义了，是吗？既然你明白，就不要勉强了，就让我们一切顺其自然吧。你是人，我是妖，咱们注定没有缘分，你又何苦苦苦纠缠呢？回去吧。如果有缘无分的话，那为什么要相遇呢？小倩，忘记你我真的做不到，终其我一生，我不知道我能否做到。宁采臣，这些和我没有关系。既然你的心意已决，我听你的，顺其自然。我希望没有我的打扰，你能够修成正果，早日成仙。如果有可能的话，我们在天上做一对神仙眷侣。如果不行，偶尔见见面的朋友也好。余愿足矣。倾听几千年前的神话，拉住你，只留下一丝头发，却看不清你面颊。只活一瞬间，只愿君心似我心，定不负相思。落花有意随流水，流水无心恋落花。一瞬间，即使修炼到最后，像风人般的思念，暧昧了危险，身和心却不甘。在梦里缠绵，在梦醒后叛变。难道人间根本没我可小倩，月容姐，跟我走吧。啊，去哪里啊？见宁采臣。啊，我不去，我不想见他。小倩，我知道你深爱着他，他也对你念念不忘。我真不明白，你们俩这样互相折磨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月容姐，我和他早就已经结束了。月容姐，对不起，当初我以为和宁采臣是真爱，所以做了很多伤害你的事情。小倩，经历了这么多，我终于发现，月容姐才是最适合宁采臣的人。她只有和你在一起，才能够真正得到幸福。月容姐，你答应我，一定要跟他好好的过日子，好吗？傻瓜，
这样的话，你拿来骗宁采臣那个傻瓜还行，拿来骗我，咱们这几百年的姐妹交情不就白交了吗？好歹我们姐妹一场，真以为我会相信你说的？月容姐，的确，以前我很生气，可是过后又对你恨不起来。小倩，你不要再欺骗自己了。既然你和宁采臣大哥两情相悦，无法忘记对方，就不要拒绝，好好珍惜吧。要知道，得到一份真爱难于登天。你呀，不要把自己的幸福轻易丢掉啊。月容姐，你的好意我心领了，宁采臣是属于你的，与我无关。小倩，小倩，这狐狸洞不是给黑风老妖倒了吗？怎么还有人在这里烧饭呢？奇怪，太奇怪了。谁啊？哎，是我。是你啊，前辈。当然是我了。哎呀，活得真仔细，讲究4个菜。哎，拿副碗筷去啊，快去啊，别愣着。哦。这都是让宁采臣给传染的，傻里傻气也传染。哎呀，香，快快快！哎呀，哎呀，快点快点！真香啊！前辈是来找严姑娘的吧？她和燕道长已经离开这里了。哦不，我找她干什么？我不找她，我是专门来找你的。找我啊？什么事啊？啊，是这么回事啊。这个以前呢，咱俩也许是有点误会。这主要是因为我呢，对你要求过高。这也是为你好，是不是啊？有这么句话嘛，叫爱之深，责之切，你懂吧？我不懂。哎，你当然不懂了，因为我这个人说话呀，非常深奥，一般人呢都很难懂。哎呀，你这个小狐狸哪能够明白其中的奥妙呢？这样吧，通俗一点跟你说。你说吧。就是我一直非常喜欢你。这个我一直非常喜欢你做的红烧鱼。你能给我做鱼吃吗？不白做，不白做，我给你好处，我给你多多的好处，怎么样？哒哒哒，这是我送给你的礼物，做饭钱，怎么样？哎，这就算是我的鱼钱了，拿去，我的鱼钱，拿去啊！我不喜欢这个，前辈你自己留着吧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小狐狸，你可千万别小看这小木头人啊！我告诉你，它可不是一般的东西，它可是战国时期的东西。战国时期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我就知道你不知道。相传呀，在战国时期，有一个美丽的穷女孩，她爱上了一个帅气的富男孩，他们俩爱得死去活来。可是，这个帅气的富男孩的家里
坚决反对他们2个人相爱。有一天，这个美丽的穷女孩就用木头做了2个小人儿，自己留了一个，送了一个给这个富男孩。从此他就消失了。哎呀，这个富男孩就伤心的不得了，茶饭不思，寻死觅活，天天就寻找这个穷女孩。有一天，在寻找的路上，他不小心失足落水了，落水以后就淹死了。这个富男孩淹死以后，消息传到了这个穷女孩那里，穷女孩更是痛不欲生啊。有一天，这个穷女孩就带着另外一只留在她手里的那个小木头人儿，来到了这个富男孩淹死的地方。这个穷女孩扑通就跳进了水里，也淹死了。多么凄惨动人的爱情故事啊！太感人了。小狐狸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木头人啊，就是当年那对男女当中的一个。据说，如果是相爱的人得到了他们这成双成对的这对木头人的话，那就表示情比金坚，今生今世永不分离呀！我跟你说啊，这对木头人凑成一对以后，拿到市面上去卖，至少要卖1000两黄金啊！哎，不是，起码1万两。不行，林大哥，林大哥，哎，你跑什么？哎，我还没说完呢，你就跑了。施主一看尘缘未了，孽债须还，恕老衲不能为你剃度，望施主见谅。方丈，弟子已心如死灰，早已下定决心要了断尘缘俗念，一心向往我佛，请方丈大发慈悲，为弟子剃度。施主，修行不在剃度与否，关键在心。何不续发修行？只要诚心，我佛如来都可知。不，剃掉3000烦恼丝，还留灵台清净地，这是弟子一心向佛的诚意所在。师兄，请你求求方丈，为弟子剃度吧。这，师父。财神大哥，万万不可呀！娘在家翘首期盼，你若出家，叫娘怎么活呀？是啊，少爷，虽然小倩姑娘不理你了，但是你也不能当和尚啊！这样老夫人知道了，老夫人不得昏过去啊！宁公子，你上有高堂老母，你这个时候出家，那就是大不孝。不要忘了先祖对你的期待，还有很多重要的责任等着你去扛，不要丢了他们的脸。喂，书呆子，我说你简直就是个胆小鬼嘛！哦，解决不了问题就出家当和尚啊？你还是不是个男人？我真瞧不起你啊4位施主，此乃佛堂清净之所，不得喧哗，请4位施主安静。求方丈为弟子剃度。小狐狸，你别跑！小狐狸，小狐狸，小狐狸，喊不住你是吧？师父，宁施主还是要求剃度。尘缘未了，剃度不得。方丈，你不给弟子向佛的机会，怎知道弟子尘缘未了？请方丈大发慈悲，为弟子剃度。弟子向你保证，从今以后，弟子一定遵守所有的清规戒律，一心向佛，绝无反悔。不要啊！哎呀，少爷，你得好好考虑考虑啊！你们不要再说了，我决心已定。方丈，既然不相信尘缘未了，罢了，剃度，剃度吧。方丈，方丈，
施主，剃刀一下去，一切烦恼皆空。你可想好了？我已经想好了。老方丈，你看，你吓唬吓唬他就行了，不用动真格的吧，对不对？是啊，我们家少爷还没成家立业呢，我们老夫人肯定不准的。彩晨大哥，为了娘着想，你也要三思啊！你有没有考虑清楚啊？方丈，动手吧！真是，不要！小倩，林大哥，不要！小倩，林大哥，我错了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小倩姑娘，你终于来了，你再不来，我们家少爷就要成和尚了。哎呀，终于到了！哎呀，我的娘啊！哎呦，哦，可把我给累的，把我各位，我和小倩要敬大家一杯，感谢大家在这一路上对我们的关心和照顾，没有你们的话，也就没有我们的今天。谢谢大家。来，干杯，干杯！燕大哥，这杯酒我要敬你，敬你为了小倩和彩晨大哥两肋插刀毫无怨言。有你这样的朋友是他们的福气，也是我杜月笙的福气。来，我先干为敬。月容姑娘，太客气了。真正的朋友之间，不用说谢的。燕姑娘，这杯酒我要敬你。以前有过什么过节和不愉快的地方，请你包涵，我就不多说了，都在酒里了。月容姑娘，以前我也有很多不对的地方，大家以后都是姐妹，都是朋友。好，真是个爽快的人。早能这样想的话多好，不用吵吵闹闹了，多幼稚。前辈，这杯酒我得敬你，到底姜还是老的辣。我们忙活了半天都没用，你一出马就解决了关键的问题，要不然他们俩就要抱憾终身了。谢谢夸奖，以后经常夸夸我啊。好的，干杯！我就喜欢别人夸我。小四儿啊，这杯酒呢，我要敬你。这小的哪输得起呀？这不是折煞小的吗？这杯酒你绝对够格喝。像你这样聪明机灵、对主人忠心耿耿的仆人，现在不多了。再说，彩晨大哥和小倩能够破镜重圆，你的功劳非常大，对吧，彩晨大哥？啊，小四儿，这杯酒是月容姑娘赏你的，那你就喝了吧。那就谢谢月容姑娘了。这就对了嘛。今天太高兴了，我们大家谁都不许扫兴，听见没有？来，彩晨大哥、小倩，这杯酒月容敬你们，希望你们白头到老，永远幸福。哎，月容姐，不要再喝了，你喝了很多了。放心吧，我酒量好着呢，醉不了。来，大家都喝啊！月容姐，这杯酒我再和大家干一杯。这些日子以来，我杜月笙有什么做得不周到的地方，各位多担待。从今以后，咱们就是一家人了。要坦诚相待，不要心存芥蒂。我干了。哎，月容姑娘，你这么喝会醉的。我醉不了，你们不信是不是？我去给你们跳舞。看着啊，哎，小心啊！月容姐。
姐，怎么办？没事儿，别担心。这小丫头就是想把她自己灌醉呀。哎呀，她心里难受啊。释放吧，尽情的释放吧。我今天实在是太高兴了。喝，蓉蓉姐，咱们接着喝，慢点，小心点。哎，慢着点，慢着点。我没醉，我真的没醉。哎，大家别客气，慢着点啊，喝呀。来，躺下。财神大哥，我真为你高兴，你终于和小倩在一起了。你知道吗？我真的好高兴。我知道，谢谢你，月容姑娘。你们俩在一起了，我该怎么办呢？我还是一个人呢。月容姐心里肯定受了很多委屈，她心里该有多难受，才会喝这么多的酒。宁大哥，看她这样，我心里也很难过。你就别难过了，月容是个好姑娘，我相信她一定会找到一个比我好100倍的男人，你就别担心了，好吗？走吧，咱们出去吧。宁采臣，你逃不出我的手掌心，谁也抢不走你，你是我的。狠心的家伙，居然说出那么绝情的话来，我还以为再不能像这样子牵着你的手了。对不起。好了，过去的事情我们就不要再提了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重新来过，好吗，小倩？嗯。答应我，从今往后，不管遇到多大的困难，都不要离开我。好。好了，是时候该办咱们2个的事了。嗯，什么事啊？哎，你该不会是一直想拖着我吧？讨厌。小倩，真的对不起啊！自从你认识了我，让你受了那么多的苦。但是你放心，我会用我1辈子的时间，去好好爱你，关心你，呵护你。我知道。哦，还有，我娘那边，我会好好的跟她说的，让她去找人提亲，然后堂堂正正的把你给娶过门。娘虽然对你有点小小的偏见，但是看在我的情面上，你就不要跟她老人家计较了，好吗？好。
对不起。